大家好，我们独家获得阿肯色州简本《自然景观》书的播放权。系列名称：国家之州，发现美国。出版：简报出版社。大家可以在亚马逊书店或者本节目的内容介绍中点击连结购买此书。介绍：欢迎来到美丽的阿肯色州。当您探索连绵起伏的丘陵、蜿蜒的河流和丰富的文化时，您将很快发现为什么它是美国最受欢迎的目的地之一。这本书将作为阿肯色州的介绍，概述其历史、地理、文化和景点。它将提供对该州独特的见解，突出最佳游览地点，将阿肯色州称为家的有趣人，以及使其如此特别的充满活力的文化。无论你是计划去自然州度假，还是只是想更多的了解它迷人的过去，这本书都是必读的。让我们一起探索阿肯色州。引言：欢迎来到阿肯色州。阿肯色州坐落在美国南部，提供独特的文化和自然融合。无论您是在寻找户外活动、历史遗迹，还是充满活力的城市生活，阿肯色州都能满足每个人的需求。阿肯色州是一个美丽的州，拥有多样化的景观，从北部的欧扎克山脉到南部的墨西哥湾沿岸平原。它的景观与河流、湖泊、洞穴和瀑布相结合，使其成为户外爱好者的理想目的地。该州以其充满活力的文化生活而闻名。州首府小石城是著名的阿肯色州艺术中心、阿肯色州话剧团和阿肯色州交响乐团的所在地。探索这座城市及其众多景点，包括威廉·克林顿总统中心和博物馆，以及阿肯色州国会大厦。或者前往散步在该州的众多历史遗迹之一，例如小石城中央高中国家历史遗址或温泉国家公园。无论您在寻找什么，阿肯色州都能满足每个人的需求。从令人惊叹的自然美景到充满活力的文化，您会发现丰富的景点和活动，让您的访问难以忘怀。阿肯色州概况。阿肯色州是位于美国南部地区的一个州。按面积计算，它是第29大州和第33大人口州。阿肯色州与6个州接壤：田纳西州、密苏里州、奥克拉荷马州、德克萨斯州、路易士安那州和密西西比州。它的首府和人口最多的城市是小石城。该州拥有许多风景优美的自然景观，包括欧扎克山、阿肯色河和温泉国家公园。该州也是几所主要大学的所在地，包括阿肯色大学、阿肯色州立大学和中央阿肯色大学。阿肯色州以其独特的文化、音乐和传统工艺而闻名。该州是阿肯色州三角洲的所在地，这是一大片平坦的土地，以其肥沃的土壤和棉花生产而闻名。该州的首府小石城是该州的文化和经济中心，它是几个博物馆、画廊和其他景点的所在地。阿肯色州也是许多著名音乐家的故乡，包括约翰尼·卡什、莱文、赫尔姆和阿尔·格林。该州的经济主要以农业为基础，该州的主要作物是棉花、大豆、玉米和大米。阿肯色州还以其制造业而闻名，包括航空航天、汽车和化工。该州还拥有充满活力的旅游业，许多游客前来参观其自然美景、历史地标和文化景点。阿肯色州是一个负担得起的生活和工作场所，生活成本指数仅为 79.9。人口统计。阿肯色州拥有约300万人口，是美国第33大人口州。人口分布在全州各地，大多数居住在西北角。阿肯色州拥有多元化的人口，来自许多不同的背景和种族。大多数人口是白人 75%， 其次是非裔美国人 15%， 美洲印第安人 1%， 亚洲人 2% 和其他 7%。阿肯色州最大的城市是小石城，人口超过20万。其他主要城市包括史密斯堡、费耶特维尔、中斯伯勒和派恩布拉夫。该州的年龄为 37.7 岁，家庭收入中位数为45869美元。大约 17% 的人口处于贫困线以下。阿肯色州的教育水准低于全国平均水准，
只有19.8%的人口拥有学士学位或更高学历。虽然阿肯色州的人口密度不是美国最高的，但它确实有大量的农村人口。该州约55%的人口生活在农村地区。阿肯色州的经济主要由农业、林业和旅游业驱动。4. 地理。阿肯色州是美国第29大州，占地53179平方英里。阿肯色州与6个州接壤：田纳西州、密苏里州、奥克拉荷马州、德克萨斯州、路易士安那州和密西西比州。它位于美国中南部地区，被称为自然州，这是由于其境内自然美景的多样性。阿肯色州的地理位置因该州的4个不同地区而异：西北部的 Ozark Mountains， 该州中部的阿肯色河谷，西南部的 Washita 山脉和东南部的墨西哥湾沿岸平原。欧扎克山脉将阿肯色州分为西北高地和中部低地。西北高地是一个崎岖不平的森林地区，由丘陵和山谷组成。该州的最高峰是杂志山，位于欧扎克山脉，海拔2753英尺。阿尔坎萨斯的中部低地的区由连绵起伏的平原和丰富的冲积土壤组成。该地区是该州最大的城市小石城以及许多其他城镇的所在地。瓦奇塔山脉位于该州的西南角。该地区以其雄伟的山脉、深谷和丰富的野生动物而闻名。瓦奇塔斯的最高峰是杂志山，海拔2753英尺。墨西哥湾沿岸平原沿着阿肯色州的东南角延伸。这个地区气候温暖，是几条大河的所在地，包括阿肯色州、怀特河和密西西比河。阿肯色州的地理环境多样而美丽，为游客提供了广泛的活动和体验。从西北部连绵起伏的丘陵和山豌豆到东南部丰富的冲积土壤和河流，阿肯色州是探索和体验自然之美的好地方。5. 早期历史。阿肯色州是位于美国南部地区的一个州，是最初的13个殖民地之一。由于其多样化的景观，它通常被称为自然状态，其中包括欧扎克山脉、瓦奇塔山脉和阿肯色河。纵观过去，阿肯色州的边界已经改变了很多次。它于1803年首次作为路易士安那购买的一部分出现，然后在1819年成为美国的领土。阿肯色州于1836年获得州地位，是第25个加入联邦的州。在成为一个州之前，阿肯色州是个中美洲原住民部落的家园，其中包括 Quapaw、Caddo、Osage 和 Cherokee 部落。Quapaw 是该地区的第一批居民，在欧洲人到达之前，他们居住在该地区。1541年，西班牙探险家埃尔南多·德索托 Hernando de Soto 成为第一个穿越阿肯色州的欧洲人。他形容这片土地非常宜人。法国人是最早在大区建立持久存在的欧洲定居者。1673年，法国探险家亨利·德·通蒂 Henri de Tondy 建立了阿肯色堡，这是该州的第一个欧洲定居点。在路易士安那购买之后，英美定居者开始抵达，带来了各种宗教，包括天主教、卫理公会和英格兰教会。这些定居者还带来了更成熟的政府和商业体系。在整个19世纪和20世纪，阿肯色州不断发展，此后成为一个充满活力和多样化的国家。它也看到了相当多的挑战，包括内战和大萧条。今天，阿肯色州是一个受欢迎的旅游目的地，拥有各种景点。6. 前殖民历史。阿肯色州拥有丰富的历史，可以追溯到欧洲殖民者到来之前的几个世纪。前殖民时期的阿肯色州居住几个美洲原住民部落，包括 Quapaw、Caddo、Cherokee、Osage 和 Tunica Biloxi。这些部落彼此之间以及与环境互动，并与其他美洲原住民部落和欧洲定居者进行贸易。在欧洲人到来之前，阿肯色州的美洲原住民以陆地为生，主要狩猎、捕鱼和采集食物。他们还种植玉米、南瓜和豆类等农作物，就像我们收集野生植物一样。此外，他们还从事贸易、制作陶器等商品和建造村庄。第一批进入阿肯色州的欧洲探险家是1541年在埃尔南多·德索托 Hernando de Soto 领导下的西班牙人。
法国人于1673年声称拥有该地区，并建立了几个贸易站。1803年，美国通过路易士安那购买获得了该领土。阿肯色州是路易士安那领地的一部分，然后是密苏里领地的一部分，然后在1819年成为自己的领土，并于1836年获得州地位。在此期间，该州的发展主要受到毛皮和木材贸易以及棉花工业的刺激。在随后的几十年里，该州经历了一段增长和发展时期，从银行到医疗保健等市场和行业的建立得到了恢复。此外，该州的基础设施发展到包括铁路和其他运输系统，进一步将该州与该国其他地区连接起来。今天 ，Arkansas 拥有充满活力的经济、多元文化和可追溯到几个世纪的丰富历史。7. 法国和西班牙探险。第一批在阿肯色州探索和定居的欧洲人是法国人和西班牙人。1541年，西班牙探险家埃尔南多·德索托 （Hernando de Soto） 探索了该地区，成为第一个踏上阿肯色州的欧洲人。他的探险队没有成功找到黄金或任何其他有价值的资源，西班牙人不久后就撤出了该地区。17世纪末 ，F 军跟随西班牙人开始在阿肯色州地区定居。他们建立了贸易站，并开始与该地区的美洲原住民互动。法国人还利用阿肯色河深入探索非洲大陆，并到达美国其他地区。1754至63年的法印战争是法国和英国在美洲的殖民地之间的战争，导致英国控制了阿肯色州地区。在此期间，英国人多次尝试在该地区定居，但由于当地美洲原住民的敌意，基本上没有成功。西班牙人于1766年返回阿肯色州，并在该地区建立了几个定居点。西班牙人还帮助与当地的一些美洲原住民部落结成联盟。西班牙在阿肯色州的存在一直持续到1803年，当时美国从法国购买了路易士安那领地，包括阿肯色州。路易士安那购买后，美国政府开始鼓励定居者搬到阿肯色州。到1819年，阿肯色州已成为美国的一部分，并被接纳为第25个州。8. 领土的形成。阿肯色州最初是路易士安那购买的一部分，该购买于1803年被美国收购。1819年，路易士安那购买的一部分被组织到阿肯色领地，该领地于1819年3月2日正式组织。阿肯色领的包括今阿肯色州的所有地区和现在的奥克拉荷马州。阿肯色领地在1820年被划分为7个区，每个区在立法议会中都有自己的代表。1821年，这些地区进一步划分为乡镇和县。1821年任命了第一任领土总督詹姆斯·米勒。1836年，阿肯色州正式加入联邦，成为第25个州。这是始于1819年阿肯色领的成立的漫长过程的高潮。从那时起，该州不断发展壮大，今天已成为美国南部蓬勃发展的文化和商业中心。9. 国家地位。阿肯色州于1836年6月15日成为美国第25个州。该州最初是路易士安那购买的一部分，这是 UNITED 国家和法国之间的协定。看到美国在非洲大陆西部获得了大片土地，购买是在1803年进行的，但直到1830年代初，阿肯色州才开始向州立州迈进。第一次走向统计运动始于1833年，阿肯色州向国会发送的请愿书。经过7年的辩论，国会终于在1836年通过了阿肯色州建州法案，随后得到了安德鲁·杰克逊总统的批准。这正式承认阿肯色州是一个州。该州的边界是通过国会于1836年通过的阿肯色州授权法案确定的。该法案为国家设定了边界，该边界旨在略大于当前边界。西部边界设定在第103条子午线，这意味住子午线以西的所有土地都是路易士安那购买的一部分。阿肯色州的第一个首府是阿肯色州邮政，位于该州的东南角。几年后，首都迁至该州目前的首府小石城。阿肯色州宪法于1836年通过，同年选出了第一任州长。
阿肯色州于1836年6月15日正式加入联邦，此后一直留在联邦。州的形成。阿肯色州是位于美国南部的一个州，它与其他6个州接壤：奥克拉荷马州、密苏里州、田纳西州、密西西比州、路易士安那州和德克萨斯州。就 AR 而言，阿肯色州是第29大州，但人口排名第33位。它的首府和人口最多的城市是小石城。州名来源于 Quapaw 部落，他们将地理区域称为 Kensi， 意思是下游人的土地。阿肯色州于1836年成为美国接纳条约的州。在建州之前，现在的阿肯色州是1803年路易士安那购买合伙企业的一部分。随着该州的成立，阿肯色州在美国参议院获得了一个席位，汤马斯·杰夫·福森·史密斯成为第1位参议员。阿肯色州在内战期间也加入了美利坚联盟国。该州的经济主要以农业和制造业为基础，棉花、大豆和水稻是主要作物，而畜牧业和农业生产是重要的农业综合企业部门。制造业包括食品加工、木材、家居、造纸和印刷以及化学品。该州还拥有蓬勃发展的旅游业，是许多国家公园和单间公园的所在地，包括温泉国家公园、小石城中央高中国家历史遗址和布法罗国家河。阿肯色州因其丰富的户外活动而被称为自然之州，如远足、狩猎、钓鱼和凸轮坪。该州还拥有各种文化景点，包括蓝调和爵士音乐、牛仔竞技表演以及州和地方节日。通过宪法。1836年6月22日，阿肯色州宪法会议正式通过了该州的第1部宪法。该党将阿肯色州确立为一个自由独立的州，并建立了其政府的基本结构。这是创建我们今天所知道的阿肯色州的第1步。会议在45天内起草了第1部宪法。这是一项妥协的工作，代表们既代表支援奴隶制的派别，也代表反奴隶制的派别。该党反映了这样一个事实，即阿肯色州是一个边境州，并且仍在增长，重点是自治和个人权利。阿肯色州宪法建立了一个3分制政府，包括州长、2院制立法机构和司法机构。它还规定了县和乡的建立，并确立了公民的基本权利。他设立了副州长办公室，并为法院、民兵和公立学校的运作做出了规定。该档还包含一些将影响国家未来的条款。这些措施包括采用普通学校系统、建立公共工程计划以及承认美洲原住民的权利和主权。通过1836年的宪法，阿肯色州能够迈出成为州的第1步。在它成为美国第25个州之前，还需要采取更多步骤，包括在1836年加入联邦。内战。阿肯色州是南北战争期间的主要战场，从1861年到1865年，全州各地都有战斗。作为美利坚联盟国的原始州之一，阿肯色州见证了一些战争中相对最血腥的交战。在冲突初期，萨姆尔·柯蒂斯将军率领的联邦军队在1862年3月赢得了豌豆岭战役，然后能够控制该州的大部分地区。这场胜利使他们能够确保该州关键的密西西比和补给线。1863年初，联邦军队占领了小石城，并将州首府作为战略基地。阿肯色州在战争过程中还发生了许多其他战斗，包括草原巨罗夫战役和独权战役。在1862年12月的草原格罗夫战役中，由汤马斯·辛德曼将军率领的同盟军被詹姆斯·布朗特将军率领的联邦军队彻底击败。1864年4月的独权战役见证了同盟国的胜利，联邦军队被迫撤退。联邦对阿肯色州的控制对其整体战争努力的成功至关重要。通过控制密西西比河，联邦能够延迟同盟军到达东海岸，并能够为西联军队提供重要的后勤支援。阿肯色州卷入内战对该州造成了重大的经济损失。除了许多城镇遭到实际破坏外，Arkansas 的经济还受到工作力短缺和贸易中断的影响，这对该州的经济复苏产生了持久的影响。分裂和战争准备。
阿肯色州是第一个在亚伯拉罕·林肯总统呼吁武装反对邦联之后于1861年5月6日脱离联邦的州。然后，该州迅速武装自己为战争做准备，成为第一个为邦联事业提供军队的州。多年来，阿肯色州人民一直分为统一主义者和分离主义者，但林肯的号召引发了分离主义活动的热潮。在小石城举行了一次大会，代表们投票决定脱离联盟。阿肯色州脱离后，许多公民决定拿起武器来捍卫他们的州和邦联事业。该州开始大规模努力装备其部队，建立了生产武器弹药的工厂，并从县城其他地区招募了经验丰富的枪匠。该州还为被召集到同盟军的部队提供补给和医疗服务。1862年4月，阿肯色州军队在伯爵范多恩将军的指挥下参加了豌豆岭战役，这是邦联的决定性胜利，有助于确保该州的独立。该州还在海伦娜和草原格罗夫的战斗中阻止了联盟向该州的推进。阿肯色州军队在整个战争期间英勇作战，并最终说明邦联赢得了独立。战后，阿肯色州于1868年成为一个州。15. 关键战役。阿肯色州有着悠久而传奇的战斗历史，无论大小。该州发生的一些最重要的战斗对该地区产生了持久的影响，并引起了相当大的历史关注。阿肯色州最臭名昭著的战役之一是1862年的豌豆岭战役。这场战斗是联盟的重大胜利，有助于扭转内战的潮流，有利于联盟，并且是战争中最重要的交战之一。同盟军由厄尔·范多恩将军率领，战斗结束后，他最终被汤马斯·辛德曼将军取代。红河战役是内战期间发生在阿肯色州的另一场重大战役。这场战役于1864年进行，是联盟试图占领路易士安那州战略城市什里夫波特的一次尝试。由科比·史密斯将军指挥的同盟军能够成功地击退联邦军队，战役最终没有成功。阿肯色邮报战役是美国独立战争期间的一场重要战役。这场战斗发生在1783年，乔治·罗格·埃尔斯·克拉克将军率领的美军成功击败了英国和西班牙军队。这场胜利是美国军队在战争期间为数不多的大规模成功之一，有助于确保美国独立。草原格罗夫战役是1862年美国内战中的一场重大战役。在法兰西斯·赫伦将军的领导下，联邦军队能够击退同盟军并赢得决定性的胜利。这场战役对南方邦联来说是一次重大挫折，并为联邦在内战中的最终胜利铺平了道路。这些只是几个世纪以来在阿肯色州发生的一些关键战役，其中许多战役对该地区产生了持久的影响，并被历史学家研究了很多年。通过了解阿肯色州发生的战斗的历史，我们可以更好地了解该州在塑造国家中的作用。16. 战后重建。内战结束后，阿肯色州陷入混乱，国家很穷，基础设施被摧毁，经济一团糟。为了使阿肯色州再次成为一个可行的州，需要进行重建。阿肯色州的重建时期始于1868年，当时选举了新州长伊丽莎·巴克斯特 （Lisha Baxter）。巴克斯特是重建计划的宣导者，他领导该州重建了自己。他宣导非裔美国人的平等和民权事业，建立公共教育，并通过了许多法律来说明重建国家经济。国家政府改为更加集中的制度，拥有强大的行政部门和两院制的立法机构，建立了免费的公共教育，并向希望在该州投资的企业和个人提供经济激励措施。重建时期并非没有挑战，种族紧张局势和暴力在阿肯色州仍然很常见，白人至上的邦联遗产在该州仍然很强大。尽管有这些挑战，阿肯色州的重建时期还是成功地实现了重建国家的目标。阿肯色州的重建时期之后是相对繁荣的时期，该州经济稳步增长，阿肯色州成为棉花和木材的主要产品。铁路在全州各地建成，连接城镇并改善交通。该州还能够吸引工业和制造业，进一步促进其经济。自重建时期以来，阿肯色州一直在不断发展壮大。
该州经历了大量的经济增长和发展，现在是旅游业和农业的领导者。教育和医疗保健也有所改善。该州现在拥有许多繁荣的城镇。阿肯色州的重建时期是该州历史的重要组成部分。这是一个巨大进步和增长的时期，重建时期的影响仍然可以在今天的州看到。结论：总之，阿肯色州是探索和了解美国文化和历史的好地方。它拥有悠久的历史，可以追溯到几个世纪前，到处都是美丽的风景、有趣的城镇和充满活力的城市。阿肯色州是那些寻求新冒险的人以及想要了解该州丰富历史和文化的人的理想目的地。无论您是周末还是长时间访问，阿肯色州都能为每个人提供一些享受的东西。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会。